朋友们，下面咱就说一下为什么我刚刚在这个地方明明写的是一坨空格，它反而出现了这么一坨恶心的东西呢？朋友们，一个出发点在于，当咱们 URL 当中如果要是出现了一些非法的字符，比如像空格、叹号呀、井号呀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那么是否一般往往依附了有特殊功能？朋友们，举个例子，就这么说，我接下来要请求个 URL。我里边又写了个 A， 写了个 B， 写了个 C， 写了个 D， 写了个 E。我假如说 A 斜杠 B 斜杠 C 斜杠 D 斜杠 E， 它如果要是当做参数呢？你说是不是？如果你要是没有通过特殊的东西来对于你的 URL 请求的时候进行一个编码的转换，那么将来你明明是想让我现在选中这撮当做参数的话，不好意思，它当不了参数，当做什么呢？当做 URL 里边将来的这个相当于一个路径的一部分啊，就是 A 下的 B 下的 C 下的 D 下的 E， 而不是把这一坨当做一个参数，听懂了吗？如果你要是想必须我就把它当做一个参数来对待，必须转码，这就是转码之后的效果。转哪些呢？你想要的东西，比方说我想把这个东西给它转了，那么你需要手动自己转，一般咱不需要手动自己转。那么比方说你想要提交的数据里边有空格，它就会把一个空格呢换成一个 20%。 如果你要是有个逗号或者有个叹号或者一个井号或者是那些乱七八糟特殊符号，那往往呢它就会找一个特殊的东西来变，听懂我意思了吗？中文也是变的，你看着点修改，点修改，我把这坨删掉不要了，比方说中国啊，比方说中国，我写了这两个字懂，修改成功，大家看，所以变成这么一坨东西了吧。那么也说像中文呀，像特殊符号呀，它都进行一定的编码，目的只有一个，保证接下来服务器的去解析 URL 的时候不会出错，听懂我意思了吗？这是出发点。那么浏览器里边一般都会默认进行编码，这就叫做 URL 编码，这不是页面内容的编码，不是页面内容的编码，是 URL 的编码。它编码之后呢，就是排除了特殊的符号，听懂意思了吗？请问既然浏览器自动的提交这么一个东西，那么我接下来为什么我再去点个人中心的时候我还看见这坨？你不是应该看见中国吗？你提交的时候是为了防止解析出错，但是你保存的时候，请问同学们，你如果按照这个东西保存，那么将来我查出来是不是就是这坨东西啊？应该怎么着？应该是嘴听流程，浏览器给服务器的时候啊，给 server 服务器的时候要进行编码。那么咱们的服务器给了咱们的框架 frame 的时候，咱们的 frame 是不是要向 MySQL 里边保存呀？对不对？咱们你看这个地方进行了编码，那么将来在这个地方也是编码了。请问我将来在往数据库写之前，是不是要对它进行解码？我只要用我的框架把它解出来，请问这事是不是就解了吧？你那个 URL 是为了防止在传输的时候出错的，而不是为了防止在存数据库的时候出错的。因此呢，我收到了数据之后，我用我的框架就可以把它解码，解出来之后就变成了中国了。你把中国这两个字扔到这个数据库里面去，请问这个事是不是就迎刃而解啊？听懂我意思了吗？浏览器自动编码了，导致了一直到你的框架之前都是编码的格式。因此看到这儿，怎么我再复制一份啊，出来 copy 05啊 04， 然后05叫什么呢啊，这个 URL 编解码 cd 到05 cd 05 vim dynamic mini web 框架，走，往上跳，往上跳，跳到这个地方去。请问当我收到数据的时候，这个点心屁屁出来的里边是不是有百分什么，是不是有这恶心的东西啊？我接下来是不是直接把它拿出来，直接往这边扔？请问你的数据库里边是不是直接有了这坨东西啊？怎么办？解码，解就行了。那关键点是怎么做呢？同学们，也就是说 ，commit 等于解码之后，这事是不是就解了吧？就差一步。那关键点是怎么解呢？在 Python 当中有一个模块叫做 URL lib.pass， 这个 URL lib.pass.qut 这个东西的编码，举个例子，我写成中国，
大家看它的返回值是什么，是不是一坨的东西啊？来，我写上一个空格，咱们看空格走什么，看清楚是空格给的编码成了20了吧，即你 Python 里边的这个模块它就能够知道你是对谁编的码，它有一套自己的一个说明，这是规定一套 URL 编码格式。那么同学们，咱们接下来应该干什么呀？是不是应该解码呀？即我把这一坨东西我复制一下，我怎么解呀？只要把它解出成为中国这两个字，请问这个事是解了吧？ URL live.pass.uncut unbelievable 不可啊，这怎么说呢？难以置信， believable 是不是相信？不就是意思吗？不可能的意思吗？来，怎么这个地方怎么着？粘贴这个东西。但是呢，切记它是啊字符串都，是不是变成了中国？那么你会做了吗？我已经到了这儿了，就差这层窗户纸没捅了，你应该懂吧？怎么做？啊，就差一层窗户纸了，还不会捅啊？怎么捅？导入那个模块 ，URL lib 点是这么导啊，是这么导，然后回过去，然后在这个地方怎么着 ？URL lib 点这个点 on qute 啊，然后解释 commit， 我取得的 commit 是带百分号的，我拿过来，我给它解成不带百分号的，接下来放到这儿，我接下来把它放到这里边数据库里边，是不是就有了吧？走起，哎，还没有运行呢是吧？点斜杠走，刷新，改，给你改了。解了吧，这就变成中国了吗？来，你原来这个地方不是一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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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东西了吗？哈，我就写了这么一坨的空格。可以了吧？为什么一个呢？那就是他解码的时候把它解了呗。你看啊，咱们 IPython3 import 叫什么了 ？URL lib 点 pass， URL lib 点 pass， 然后咱们刚刚先解，先把这个123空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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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456先编码啊，这前面少写了个东西叫什么了？点 cut 先编码，编成了这一坨，然后呢，把这一坨 URL lib 点 pass 点 uncut 然后粘贴。嗯，他解出了多少个？好像确确实实是咱这个地方是不是解出了多少个了吧？但啊，会了怎么就是不行？为什么呢？这他妈是一点浏览器问题，那不是说问题，是人家就这么规定的。同学们，大家看了啊？大家看这数据库不就知道了吗？你看，咱 select 星花 from focus 走，在里边怎么样？是不是依然存了很多个空格？但为什么我打回的浏览器就变成了一个空格呢？注意听，浏览器里边遇到多个空格，按一个空格来解析，就是你打一万个，最后这个地方也是一个。那么有人说，东哥，我就是想要有多少个空格？应该咱们大家之前遇到过一个东西，就是咱们很久之前咱们去读了县城还是这个携程的时候，咱们从网上爬了一个拉钩网站的那个东西。我想起那天讲正德表达式的时候，我给大家讲了拉钩网站那个东西，进去之后我复制出来一坨的那个 HTML 标签的数据，里边是不是有什么有那个间括号的，有不带间括号的，是不是后面还会出现一个这个东西，什么叫做 NBSP， 是不是还有一个东西叫做，是不是个分号了吧？像这样的东西是什么呢？空格。也就是说，如果你想在前端里边，我就是在这个地方我就显示五个空格，你把这个取缔字符 NBSP 分号写五遍，就是五个空格就可以了啊。至于为什么这么多，哎，这个地方不讲，等到下个阶段老师给你讲啊，这个地方不讲。听懂我意思了吗？数据库里边存的是正确的，没错，只是前端浏览器里边显示有它的格式要求，出现这个问题。好的吗？咱们刚刚呢做了一件事情，是不是已经成功的把咱们的 mini web 框架，是不是已经让它的这个编码 URL 的编解码，是不是已经支持了吧？这事就解了啊，这事就解了啊，再运行一遍。是浏览器，那就说是谷歌浏览器吗？只要浏览器都这样啊，都这个德性啊，你就可以这么理解啊，都这个德性就行了。
好了，同学们，到现在为止咱们基本的功能是不是已经实现差不多了吧？那总结来看，咱们做了哪些东西呢？不完美啊，肯定不完美，这是百分之百的。浏览器给了咱们的服务器，服务器给了咱们的框架，咱们的框架只做两件事情，哪两件事情？打链接 MySQL， 链接 MySQL， 然后取出数据来，打开那个模板，把模板读过来，然后把 MySQL 的返回值和模板读到的值进行合并，给它给它浏览器，是不是就看见了吧？那么这么做一个什么特点？同学们，这么做的有好处。要是你有能力能开发浏览器，你就开发一个浏览器啊。浏览器单独一个程序，服务器单独一个程序，框架单独一坨 ，MySQL 单独一坨。请问前端单独写这个地方，是不是各执其德？是不是个人做个人的事情？这样就分开了。这种情况下，将来你的公司里边就自然而然的出现了这么几波运维的人，那他去管理服务器去，是吧？前端的人写页面模板，后端的人写这个 DBA 去处理数据库去，测试的去测整个流程去，对吧？产品经理去规划这个东西应该做成什么样的，这就出来了这么多职位。如果要是就这么说，如果哈，咱们今天划分的不是那么详细，你自己开发浏览器，自己开发服务器，自己开发数据库，自己开发什么东西，咱不说累不累，将来你想要升级，想要去通用的话，请问是不是根本就不实现了吧？其实呢，这就是一个协议的体现。浏览器和服务器之间用 HTTP 协议啊，它和它之间用什么？哎，它和它之间用什么 ？WS 加是不是 WS 加？然后它和它之间是不是通过了这个MySQL 这个客户端？是不是一定是通过一定协议起来做了吧？这百分之百了。如果没有协议，肯定做不了这个事情。同学们，在这个地方大家应该能体现得出来，一是分工。第二个呢，就是各执其德啊，各执其德，就是还有一个体现就是什么呢？就将来呢，个人开发个人的效率要高很多。通过协议实现了解耦，啊，通过协议实现解耦，你一定要去理解解耦这个词语啊，解耦这个词语。好的吗？那么这个基本的小功能呢，咱基本就说到这儿啊，说到这儿啊。